各位朋友，大家好。这期节目呢，我再来聊一聊关于缅甸的事情啊。为什么要说缅甸的事情呢？并非因为这只是一个热点，而是我担心很多人就是陷入到一个陷阱里面去，就是说非左即右，非好即坏。就是说这个缅甸的这么一个泛民主联盟，还有一个军政府之间，哎，一定要选一个。很多人在这个时候呢，往往就会被那些光鲜亮丽、表面的事物所欺骗。因为这个事情很明显嘛，就是谁是好人，谁是坏人，那一目了然嘛。表面上看，缅甸军方他扮演的是坏人啊；表面上看，那些泛民主联盟他们是有一个美好的愿景。对，我承认，这些人他们是有一个美好的愿景，希望这个国家能够走向自由民主。但是这些有理想的人，这些冒着生命危险走上街头对抗军政府的人，我觉得他们其实挺可怜的，因为他们在不知不觉当中就容易掉进另外一个陷阱里面去啊。就是很多人嘴上喊的要支持昂山素季，昂山素季真的是好吗？那么我先阐明我的观点啊，缅甸现在两派啊，我一派我都不支持，军方我是不支持，然后昂山素季那我是更不能支持，一定要让我选，我一个我都不选。那咱们先来看一看最近关于缅甸的新闻啊。先看看这个联合国新闻啊，联合国秘书长啊告诫缅甸军方啊，当今世界政变没有立足之地啊。缅甸军方最近这段时间做的确实是过火了，我也看到了啊，就是说已经开枪了，已经有人为之付出生命了，为了所谓啊追求民主自由的理想，就像当年的香港一样，有人啊中弹，有人身亡。所以说警告缅甸军方呢，没错，没问题。但是我看到这么一个联合国打头，我就气不打一处来，我就挺窝火，因为我对于这个联合国呀，我是一点好感都没有。特别是最近这两年啊，因为我在去年的时候，我接触到一位泰国的朋友啊，他的油管呢曾经也开频道叫华夏之声啊，他当时就反映了在泰国其实有很多华人的难民啊，但是像那些联合国难民署、那些联合国打头的各种各样的机构，根本就不管这些难民的死活。不光是泰国了，还有在其他国家，有谁黑在美国的，有谁黑在欧洲的，有没有受到这些联合国的照顾？像那些联合国人权组织，你找他们去求助的时候，搭理你吗？帮你吗？所以说我一看到这个联合国，我马上我想到的就是什么，就是深层政府，就是现在美国的影子政府，还有这个大外宣媒体啊，纽约时报、中文网啊，无惧暴力镇压，缅甸抗议者举行全国大罢工。我看到这一幕，其实我心里我是非常有感触的。我看到这一幕，我就似乎看到了当年香港那些走上街头的抗争者。但是这些人走上街头去抗议军方独裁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假如军政府他妥协了，那么缅甸人会得到什么？我在这里所表达的观点可能不太受待见啊。如果说这一次抗议成功了，把昂山素季释放出来了，然后以昂山素季这么一个政治班底在缅甸执政的话，我可以告诉大家，这是在培养一个恶魔宝宝啊！这个词是我刚刚发明的啊。昂山素季虽然说现在很老了，但是如果说他执政的话，那就是一个恶魔宝宝。我为什么这么定义？咱们待会儿再说。那么再说回这个缅甸的军政府啊，缅甸军政府他是好鸟吧？他肯定不是好鸟啊！现在的缅甸示威者号召罢工上街抗议，已经造成一些人的死亡了。那面对这么一个强势的军政府，我永远我要站到弱势群体这一边，我永远我要替弱势群体说话。但是我替他说话的同时，我一定要郑重的提醒，不要因为缅甸军政府他们在干坏事，你就一边倒的站到了昂山素季这边。昂山素季他是一个恶魔宝宝啊。那我为什么说昂山素季他是一个恶魔宝宝呢？因为你稍微要是了解一下缅甸的历史，了解一下昂山素季他的父亲当年干的那些事情，你就发现他父亲所扮演的角色跟中国当年孙中山所扮演的角色都差不多，一会儿拥抱中国，一会儿拥抱日本的，目的就是为了所谓自己的这个政治抱负，为了自己这么一个光鲜亮丽的所谓民族独立，结果把缅甸搞成这么一个样子。缅甸之前很富的，缅甸在二战之前很富的，现在怎么这么穷啊？昂山素季他父亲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啊。前几期节目呢，我稍微提了一提，这里呢我也就不多说。那现在重点就是说昂山素季怎么就成为一个恶魔宝宝了。因为现在缅甸确实在经济发展这一块呢确实是比较落后，咱们实打实的说啊，在这里呢对于缅甸的没有任何歧视的意思啊。如果说缅甸的人民选择了昂山素季，那么将来肯定是要跟那些联合国呀、美国呀、欧盟啊，是吧，要抱他们的大腿呀。然后像那些欧美政治的习气啊，那些政客呀，那会把那些欧美政治的坏习惯都带到缅甸来，这不是好事情。
你稍微在谷歌上你搜一搜昂山素季，你看一看他都是跟谁合影啊？我现在我搜给大家看啊，昂山素季，然后谷歌图片一打开，跟习近平合影啊！大家对习近平有没有好感呢？再往下拉，希拉里啊，跟希拉里合影，王毅啊，李克强。看到没有，这里又是跟奥巴马的合影，看到了吧，就是昂山素季他在跟谁混，他在抱谁的大腿，大家能够看明白吧。如果说这一次啊，缅甸的泛民主大联盟就是这一次抗议成功了啊，然后军方妥协了，你昂山素季过来执政，那么就等于说让影子政府来控制缅甸，那么这对于缅甸人来说，这又是另外一场灾难。我现在特别希望在缅甸这一块啊，能有一个第三种声音，能有一个新兴起的政治力量，既反对军政府，同时呢，我也反对昂山素季。那么为什么现在很多缅甸人口口声声啊，你嘴里念到的都是昂山素季呢？那是因为欧美国家它垄断了这个所谓的民主自由啊，只有我们能谈，只有我们五眼联盟能谈，只有我们欧盟啊有资格说这个民主自由，因为我们是啊基督教国家，我们是民主自由的典范嘛，我们先进发达呀。不管是五眼联盟还是欧盟，我们手里有军队啊，我们经济发展啊，我们有科技啊，我们就是大企业大公司啊，牛逼啊。所以说这些欧美国家它就垄断了这么一个所谓的民主自由体制。而且我的观众朋友们，你们脑里只要稍微转转啊，欧美民主发达国家，你所看到的正是深层政府他们希望你看到的这些所谓的欧美发达的民主自由国家。那么同时有些国家还真的就被大家所忽略了。我希望朋友们去看一看哪些国家的政治啊，第一个日本，第二个新加坡，去看看这两个国家的政治是怎么去发展的。像新加坡跟日本这两个国家的这个政治制度呀，相对来说比欧美的制度就好多了。但是有几个人去研究新加坡的民主制度，有几个人去研究日本的民主制度？我们看新闻，动不动某个日本官员啊，因为这个贪污腐败，这个很小的钱，然后就辞职了，然后他这个政治生涯就毁掉了。你拿日本来说，不管是日本的政界还是民间，他们是有这个政治洁癖的。有几个人去研究日本的政治？还有像新加坡的政治，新加坡他独裁不独裁？新加坡他也独裁，但是人家新加坡独裁能把这个国家治理成这样。有几个人去研究了？没几个人去研究吧。一提这个民主自由，马上就跟这些什么加拿大呀、美国呀、五眼联盟啊、欧盟啊，跟他们联系起来。其实这些国家的民主制度早就被污染了。像昂山素季跟着奥巴马混，跟着希拉里混，那就等于是引狼入室啊。如果说缅甸人支持昂山素季，那就等于说是在培养这么一个恶魔宝宝呀。现在缅甸的经济呢是没发展，那照我的观点来看呢，那缅甸它也没有受污染，或者说受到污染很少。如果说将来缅甸引进了欧美的资金啊，大力发展经济，你看似这个经济发展的同时啊，这个国家的政治也是在不断的陷入深渊。那你要说这个缅甸的军方独裁，那缅甸的军方独裁它也不是好鸟啊，但是你要是跟这个欧美的这个深层政府比起来，那就是小巫见大巫。我之前我表达过一个观点啊，人要想干坏事，首先你得有这个干坏事的能力，你没有这个能力你都祸害不起来。你拿这个缅甸军方跟这个影子政府做一个对比的话，那么缅甸军方他就相当于一个没有能力的坏人，他想做坏事，但是他没有这个水平，他干不了多大的坏事，他顶多也就是在缅甸这么一小块地方手里掌握着枪杆子啊，你听我的话你日子就好过一点，你不听我的话我可能就要让你难过一点啊。这是缅甸的军阀，而且缅甸的军阀还不止一个， 有很多军阀都是互相对立的，表面上都属于缅甸，实际上那都是各管各的地盘的，这是缅甸的军阀。所以说我看待现在的缅甸去抗议军事独裁呀，我个人的观点是军方我不支持，昂山素季我也不支持，我特别希望缅甸能够出现啊第三股政治力量。或者说现在缅甸走上街头的那些爱国者们，他们真的是爱国者，他们真的是非常有勇气的走上街头，我也希望他们能够明白支持昂山素季对缅甸来说不是好事。但是节目做到最后我又感觉很无力啊，我这种论调，我这种观点呢属于是比较小众的，估计很多人都不赞同我的观点啊，都打着这个政治正确的旗号啊，你不支持缅甸人民去追求民主自由，追求是要追求，但是你得找对方向，你不找对方向，不使用正确的方法，到最后那些勇敢的爱国者他们流血牺牲，到最后这个成果反而被那些深层政府他们所摘果子，
那我一想到这，我就觉得人民真的是挺无辜啊，就是人民总是被骗，被骗了一次、两次、三次啊，因为这个世界太邪恶了，坏人太多了。最为关键的是，那些坏人他们把自己打扮成救世主，他们把自己打扮成好人，像联合国这样的，像什么世卫组织，像什么红十字会，他们都把自己打扮成好人，说我们要普度众生，说我们要拯救世界，实际上坏事都是他们干的。哎，他们有这个能力呀，他们有这个能力把自己打扮成好人，他们有这个能力去掌控全世界的媒体，去给他们做宣传。所以说，我们就看到了昂山素季这么一个光鲜亮丽的一面。应该说，所有的缅甸人都被骗了啊！甚至我从一个善意的角度啊去分析昂山素季啊，或许昂山素季他的初心是好的，希望缅甸能够发展好，但是他跟奥巴马、他跟希拉里这些人混在一起，就等于说是掉进粪坑里面去了。哪能不沾屎啊？跟他们在一起搅和时间长了，这就是不清不楚了。如果说在欧美的支持之下，啊，缅甸取得了所谓的这个自由民主，是吧？光鲜亮丽，是吧？媒体一包装，联合国一表扬，啊，大家都觉得缅甸民主自由了。实际上呢，那是掉进更大的一个坑里面去了，啊，到时候把那个恶魔宝宝给养大了，养成一个大恶魔的时候，当缅甸的政治如果说发展像今天这样的美国的时候，那就晚了。而且这段时间我也在思考啊，什么自由民主啊，什么普世价值啊，一定要向欧美看齐嘛。你也可以看一看日本，你也可以看看新加坡，甚至说有一些名不见经传、鸟不拉屎的地方，我一提名的，很多人都不知道在哪里的一些国家，人家当地人民生活的幸福感就是好。你比方说不丹这个国家，是一个特别小的，在喜马拉雅山啊，一个鸟不拉屎的地方，这么一个国家。哎，这个国家的政策就不一样。这个国家就是说，我不欢迎你们哎来旅游。我这个国家每年往外批的签证都很少，就是说你们不要过来啊。我们有自己的生活，我们不想跟世界接轨，我们不想抱美国大腿，我们不想去发展所谓的经济。我们这个地缘也不适合去发展经济，是吧？我们这祖祖辈辈在这几千年都这么生活的，我们想要延续这种我们自己的这种生活方式。对呀，啊，那这也是一种活法呀。你看一看当地的民风，特别的淳朴啊。每一个人脸上都写满了真诚，是吧？这也是一种活法呀。为什么现在一定要朝欧美去看齐呢？而且最为关键的是，你向欧美学习可以，但是就怕是啊，好的没学到，坏的全学到了。像当年美国那些开拓者们、那些建国者们啊，他们内心当中都是一种啊，有虔诚的信仰、有契约精神、有冒险精神，他们可以勇敢的去面对一切陌生的、危险的事物。现在呢？现在学美国政治真的是能学好吗？菲律宾他就是照搬美国的制度，结果他好了吗？他没好。缅甸这一块，如果昂山素季这一块一定要抱美国的大腿，那么迟早会被美国污染。所以说现在还支持昂山素季，就等于说是培养这么一个恶魔宝宝。节目到最后呢，我再三重申啊，我既不支持昂山素季，我也不支持缅甸军方，或者说，我特别希望缅甸的人民能够意识到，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所谓欧美的这个民主自由，它不是什么好东西啊，被污染了，打引号了，初心是好的，但是被玩坏了。今天这期节目呢，我估计是要招骂啊，但是呢，有些话呢不吐不快啊，政治呢也不太正确。但是这个话呀，是说给听得进去、听得懂的人听的啊。那好吧，那就先聊到这里啊。